他的母亲是原清徐剧团和太原实验京剧团青衣间老旦演员范翠萍。他虽然没有从事戏曲工作，却非常爱好戏曲。听听他唱的《龙江颂》咋样？天津涛海地怎么样？有没有点味道？有点毛主席的调儿。新朝西藏义兄弟披星光，但只见工地上人来车往灯火辉煌，同志们斗志昂扬，准备做饭在银仓。郑哥，郑的有点味道，有点味道。他就没听我唱过啊。